今天 TFBOYS 的最新专辑《我们的时光》中的新曲《躲猫猫》上线了，很好听哦。不过这歌词还是有些幼稚，粉丝们吐槽他们都大了，不能再唱这么幼稚的歌了。哈哈，其实小编也想吐槽这个歌词，下面就来看一下吧。我们一起躲猫猫，躲到烦恼找不到，这个歌词有点像儿歌呀。三小只一个成年了，两个17岁了，唱这个歌词真的不太合适。但是等他们再大一点，你还想听这种歌，他们还不愿意唱了呢，所以不要吐槽了，珍惜现在，认真听吧。之前有记者采访 TFBOYS 对成名曲《青春修炼手册》这首歌的看法，王俊凯说，就是口水歌呀。时代峰峻公司也就是趁着三小只还小才能让他们唱这些歌，再大一点那可管不了喽。这次发行的这首《躲猫猫》是根据他们一起的故事写的。去年3月份，有一次他们3个人玩躲猫猫游戏，千玺躲在树上，王俊凯和王源找不到，就回去了。然后小凯和圆圆回到酒店，发微博问千玺你在哪？千玺说在树上。真没想到易烊千玺竟然这么皮，当初说好的高冷的我是不会参加这种事情的，大佬去哪儿了？说实话，千玺已经被这句话打过无数次脸了。大佬还发了微博说自己此刻仰望星空有点方，结果被王源无情拆穿，我不会说你最后下不来，只能让我们帮你的。哈哈，原来千玺只会上树不会下来。这个故事真的太甜了，浓浓的一波团糖，而且让我们了解到三小只屏幕前的画风和私下里真的不一样呀。他们平时一定发生过更多有趣的事情。拍摄专辑封面的时候，三小只也是像猴子一样，本来正经的封面是这样的，没想到实际是这种画风。大哥，你这是什么诡异的表情？王源还是很萌很可爱，一向高冷的千玺也鼓着嘴在卖萌。3个帅傻子完全玩起来了，这凹造型的气球直接当成皮球来玩了。三小只太可爱了。